最近因为疫情原因，车厘子被检查出来可能携带病原体，价格一落千丈，让这种被称为百果第一枝的进口水果再次冲上热搜。那么车厘子和樱桃究竟有什么区别？进口的车厘子凭什么碾压了中国樱桃，成为新一代网红？漂洋过海来到我国的车厘子是如何保持新鲜的呢？嗨，科普了，闪电哥今天带来进口车厘子究竟好在哪里？在海上漂泊20000公里的他又是如何保鲜的？首先要说明一下，车厘子和樱桃虽然名字不同，但它们确实是同一类水果，只不过品种不同。车厘子是欧洲甜樱桃的别称，和猕猴桃被称为奇异果是一个道理。虽然车厘子和樱桃属于同一品种，但是它们两个的口感和外形还是有一些差别。欧洲甜樱桃的个头更大一些，相比中国华北地区的樱桃，肉质紧实，而且尝起来也更甜。我国本土樱桃个头小，皮薄肉嫩，很容易受损，不方便长途运输，尝起来酸酸甜甜的。吃多了国产酸甜小樱桃的食客们，见到了口感味道不同的车厘子，当然会被它吸引。但是国内的山东大樱桃味道甜，果肉厚，和车厘子相比毫不逊色。可为什么最后爆火的不是它呢？其实车厘子能火靠的不只是好吃而已。虽然车厘子成为网红最大的资本的确是因为它的口感非常棒，味道又和国产小樱桃不同，让人觉得新鲜而且物有所值。但是更重要的原因是商人们牢牢掌握了它的上市时间。为了抓住春节这个消费高峰期，车厘子一般从11月份开始售卖，到2月初就匆匆结束，持续时间大概为3个多月。这个时间不但赶上了新年消费者大军，还和国内樱桃的上市时间互补，完美的独占市场。再加上车厘子小巧精致，单凭价格和外形就吸引了不少人，把它当作春节待客的首选。再加上价格高昂，让不少人怀着物以稀为贵的想法纷纷下单购买。但是车厘子价格贵的根本原因还是高昂的运费。我国进口的车厘子主要来自20000公里以外的智利，其次还有新西兰、澳大利亚等地。这些车厘子大多数通过海运抵达中国，少数是通过空运。海运的车厘子要在海上漂泊20多天才能到达我国港口，当然也有个别直达特快的轮船，耗费的时间会少一些。吃过车厘子的朋友一定会发现，这种水果保存起来很麻烦，往往买回来没多久就会出现坏果子。那么在20多天的海上旅途中，这些车厘子是如何保鲜的？是不是保鲜的手段太复杂，从而导致车厘子价格居高不下？我们先来系统的说一下，车厘子运到中国要经历几个步骤。首先是运输之前的处理，这基本上是所有水果保鲜的第一步。因为刚刚采摘下来的车厘子，果肉的温度比较高，很容易腐烂，所以果农们必须马上给车厘子降温，也就是用1摄氏度的冷水浸泡一会儿。这样做的目的就是减慢樱桃的呼吸速率，延长车厘子的保鲜周期。这些降温完成的樱桃还要经过一次分拣，采摘下来的樱桃会根据大小色泽和品质分成几个等级。实际上智利车厘子就有一套十分严格的分类标准，它延伸出来两种划分方式，一种是按照樱桃的直径大小把车厘子分成了 L XL GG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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6个等级，这越多就表示这颗樱桃越大，当然价格也会更高。另一种则是按照樱桃颜色划分等级，可以分为浅色、红色、深紫色3种。因为我们都知道颜色越深的樱桃尝起来越甜，所以颜色越深的樱桃也越贵，最贵的车厘子就是深紫色的 GGGG 樱桃，比如拉宾斯大樱桃和中国的黑珍珠樱桃。这些樱桃分拣完成后要根据等级进入气调库，工人在这里调节空气里二氧化碳和氮气的含量，进一步减慢樱桃的呼吸速率。除了对处理方式有要求，车厘子对运输和储存环境甚至是包装材料的要求同样也很高。车厘子需要储存在0摄氏度到1摄氏度之间的冷柜里，太冷了容易冻伤，太热了容易腐烂，所以运输车厘子的船只装备了强劲的制冷系统，每分每秒都在燃烧金钱来保证车厘子的新鲜。再加上整个货物的包装必须足够严密，保证车厘子在运输过程中不会发生磕碰，也不会因为挤压而降低品质。最后这些因素交织在一起，
导致车厘子的售价很难降下来。就因为它的价格高，甚至衍生出了车厘子自由的段子。比如一个人财力水平不错的象征，就是他可以自由地吃车厘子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车厘子变成了一个平民奢侈品。就这样，他从水果店里的小角色一路火成了新一代网红。更有个别人宣扬车厘子比国产樱桃营养价值更高。其实他们两个同属一个品种，营养价值不会有太大的差别。根据中美两国公布的数据来看，车厘子和国产樱桃的营养成分确实存在差异，但是相差很小，根本不会对价格造成影响。今年因为疫情原因，车厘子价格暴跌，越来越多的人吃得起车厘子了。可是车厘子毕竟是水果，吃多了很容易就会闹肚子，效果堪比泻药。因为车厘子果肉里含有果糖，我们的肠道对果糖的吸收速度比较慢，一旦大量摄入车厘子，肠道一时间消化不过来，大量果肉堆积在肠道，肠道里的渗透压高于肠道外，逐渐开始积攒水分，从而导致渗透性腹泻。这个时候最佳的解决方案就是停止吃车厘子，稍微运动一下，升高体温促进消化，然后再补充一些水分，防止腹泻造成轻微脱水，静静等待肚子痛结束。之后记得克制住自己的嘴巴。大多数水果都不应该一次性吃太多，尤其是昂贵的车厘子。毕竟车厘子吃多了，不只会伤害肠胃，更会伤害钱包。这次车厘子狂潮说到底只是一个成功的营销活动罢了。自己喜欢吃什么只能由自己做主，不能抱着从众心理也去追求车厘子。能随心所欲地吃车厘子算不上自由，只有保持本心去吃自己喜欢的水果才是真正的车厘子自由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讲得不错，记得关注我，我是闪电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